当前新冠肺炎疫情仍在全球肆虐，奥林匹克精神超越国界，在全世界深入人心，将推动各国加强团结，携手应对各种全球性挑战。2022年北京冬奥会、冬残奥会是国际社会的盛会，是各国运动员公平竞技的舞台，也是冬奥运动青年爱好者的热切期盼。中方愿同国际社会一道，确保北京冬奥会、冬残奥会成为一届简约、安全、精彩的盛会。中国一直坚持落实全民健身的国家战略，不断提高人民健康水平。中国青年将以参加比赛、担任志愿者等方式积极参与北京冬奥会、冬残奥会的工作，为这一盛事的成功举办贡献力量。也将通过积极参与奥林匹克运动，实现自身全面发展，促进各国人民，特别是青年之间的交流与合作，为人类的进步事业做出更大的贡献。